好的，那再次欢迎大家今天来参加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中彰投分署青年职涯发展中心所举办的 Pro 讲坛。那我们今天呢邀请到的就是我们的奥运划船国手黄义婷来跟我们分享她担任国手这17年来的经验，让我们掌声欢迎。好，那首先呢，我们先邀请我们青年职涯发展中心的王主任，还有以及我们的义婷上台前，然后由我们的王主任颁发感谢状给我们义婷，然后感谢义婷是我们 YS 开幕以来第1场讲座的讲者，掌声欢迎，谢谢。好，谢谢王主任，谢谢义婷，那你们可以先回座休息。好，那接下来时间就交给我们义婷喽。很开心，就是受到那个中部的青年职涯发展中心，然后来这边演讲。说真的，我很久没有在现场就是这样演讲。然后之前演讲可能都是跟学生对比较多，然后蛮久没有现场跟就是大家民众这样子，有点兴奋。那我先介绍我自己啊，我从事划船就是有18年的经历了。那